马林说法无法服众，李隼亲自出面给出解释，王曼玉最终只能认命，要怪就怪3年多努力顶不上一场惨败。中国国乒揭晓奥运会的人选，最终陈梦孙颖莎出战女队单打，而王曼玉遗憾出局。这样的结果呢，确实让很多人觉得非常残酷，非常的可惜。毕竟大家都努力了这么久，而且在这个周期里，明显王曼玉的成绩是要比陈梦更好一点。单打冠军数量8-2啊，这个冠军是实打实的，不会骗人的。而且你说从世界大赛到洲际比赛，再到国内比赛，王曼玉都拿过冠军，是吧？从全运会再到亚锦赛，再到世乒赛，冠军都是他的。而反观陈梦，两个比赛都是沙特和新加坡的大满贯赛，就属于是商业性质的比赛，并不属于三大赛的一个范畴当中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现在王曼玉赢了陈梦，肯定会有人，王曼玉输了陈梦，肯定会有人觉得不公平啊。马林亲自出面解释，也并没有得到谅解，那么就得看李隼。李隼的解释或许可以证明一切。他说，这次为什么要选拔这些人，是严格的按照选拔标准来选拔出了这么一批运动员，相信他们一定可以在奥运会上为国争光。后面我们都相信，但前面李隼的解释已经非常清楚了，严格按照选拔标准和规则选的这套名单，就是这样的。说白了，改规则国乒也并不是没有改过，这次选拔期间已经改过2次规则了，目前采取的是第二套全新的一个规则，就是从去年5月份到今年5月份，中间这一个周期里计算你输外战的场次，输5场外战以上就不用计入评选了。最典型的例子，王艺迪直接被踢出，除此以外就是输外战扣3000。今年的这4项大赛都是衡量的标准，前3项比赛大家打的都比较稳，没有人输外战，第4项王曼玉输了，陈梦没输，就是这样。不可否认王曼玉过去3年多的努力，但是呢，你只能说这次的输球让他功败垂成。马林的话你可以不信，但是李隼亲自出来说了，我们就是严格按照规则来的，你王曼玉输球，规则也早已经提前告诉你了，你自己没把握住那怎么办？